那是学奶奶咳嗽啊，这么厉害啊！再一次我看，是不是学奶奶咳嗽？妈妈再看一次啊，会不会？好，我以为你真的会咳嗽。那你再一次看看，妈妈看，像不像奶奶？这样子啊？你是不是学奶奶的啊？这样子啊？妈妈昨天以为你咳嗽，才发现你是学奶奶的。那你再一次，再一次就给你。妈妈看像不像？妈妈看，你好厉害哦，非常厉害哦。你没有咳嗽哈？没有哈。OK。哇，这是什么？怎么这么可爱？谁的娃娃？谁的娃娃？好吃吗？哇哇哇！